首先，大家可以打开缠论的第38讲同级别分解，它里面有提到了一个非常完整的交易程序。那这个交易程序呢，就是以30分钟级别下跌的走势开始的。当一个下跌的走势过程当中，第一次出现买点，也就是说发生了一个背驰。这个时候背驰会形成一个向上的一笔，那这个第一类型类似于第一类型买点啊，在这个地方是第一次买入信号。那么第二个，当它出现向上一笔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，就是我们说的走势中完美。在这个时候呢，实际上出现了一个背驰，这是第一次卖点。那么重点是什么呢？重点是后面的分解。那刚才我们说的是以30分钟级别作为一个分解，它并没有提到说你还要去往日线或者更大级别去做操作，不用了，就以30分钟同级别来进行不同的走势类型的准备。好，我们刚才说到了向下的走势之后的第一笔向上，出现了卖点之后，向下有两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就是向下这一笔的过程当中的低点低于前面那个低点，这个时候往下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往下的这个低点的时候呢，实际上是破了前面的低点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能不能买入呢？是不能买入的，因为前面已经卖掉了嘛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要等到向下破掉的第二种情况，这个时候再把一个标的给卖掉。那么第一种情况是什么呢？这一笔向下并不破前面的这个低点。好，在这里面发生了第一次我们所说的这一个又出现了一次背驰，这是可以再次的买入回去。买入回去之后，第三笔向上，这个时候呢又分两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就是当这一笔第三笔向上的时候呢，它的高点不高于前面的那个高点，这个位置就要选择我们所说的离场，因为这个时候它并没有突破前面的这个高点嘛。那么第二种情况呢，就当这个高点已经高于前面的那个高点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又分几种情况。当它高于前面那个高点的时候，就引用到第二点，我们圈子给大家提到过的，叫做非背驰类上涨。那么这个时候创了前面新高，只要这一笔向上相比于前面那一笔向上的第一笔，对吧？第一笔反弹笔，它是没有发生背驰的。这个时候呢，继续持股，对吧？然后它再向下，再向上，这个时候走势就形成了高低点不断上移，这个时候一直是属于持股区域。那持股区域直到什么时候才把一个标的这个位置的走势算是走完了，要把它卖掉了呢？就当它出现这一个向上的一笔的这一波向上的时候啊，向上的时候比前面那一笔发生了我们所说的背驰，这个时候选择离场，因为这一个走势就算是走完了。这个就是同级别走势中这个分解里面的几个核心关键。系统学习一部某信 ABD33533